最后呢，给同学们讲一下我们的 Chrome 调试工具。因为我们的代码写的越来越多，经常呢可能是有一些代码错误啊 ，bug 经常有。那我们有了问题，第一部分应该是先自己打开我们的调试工具去测一测、查一查、看一看。那在这里面的话呢，我们说了，学会养成一个自己调试的一个习惯。那我们怎么去打开我们 Chrome 开发工具呢？在前面用了好多了，一般情况下我都是右键选择检查，或者你按 F12键都可以打开我们的调试工具。左侧呢是 HTML，右边呢是我们的 CSS 啊，这是它的使用方法。那么再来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说了，里面是不是可以经常去调试一下数值啊？你看咱们在做的时候呢，经常会有一些改大改小的，你正常来改就行了。那比如说，我想把这个盒子，然后这个 import 的宽度是多少啊？340，你完全可以调大一点呀。比如说，你看我这1040，你看这个盒子就变大，或者是变小，根据你的情况需要去根据它调到你满意为止就行了，别忘了把它复制下来就好了。这是我们说了这个前面讲过的几个。再有一个呢，快速定位到 CSS 所在的行数。您看，今天我们写代码已经写了不少了。比如说，你看，我就想改一下我这全部课程，我想改一下颜色，你单击一下选定它，它的样式呢在这个地方，对吧？那样式在这儿之后呢，我们想要去找它的话，是不是通过我们这个地方，然后 CSS 第167行就能找到？那167行在哪儿呢？在我们这里面去，167行在这里呢，很长。那你还可以呢，Ctrl+Ctrl+G 啊，输入个167，那很快就跳到了我们这个 Sublime 里面的。那这个 Sublime 里面呢，你可以 Ctrl+G，就是 Ctrl+ 什么呀 ？Ctrl+G，Ctrl 键它可以快速定位啊。好，按一下它之后呢，这里面直接输入167，和我们的 Chrome 工具开发配合一下，那很快是不是能找到它呀？那今天我们讲的时候呢，一定注意，我们说了属性有顺序的，上面先写布局的，再写盒子本身样式的，再写我们的文字类样式的，最后呢才写我们一些 C3 的其他样式，按照这个顺序来。那么我们通过这个行号呢，能够找到它了啊。这是我们调试工具里面你学会用的所在的行数，通过这儿去找就 OK 了。那在这里面呢，我给你讲一下我们 Chrome 里面常见的一些错误啊。遇到错误之后，你知道是什么错误引起的？其中第一个，我们先来看啊，比如说到我们这里面去 ESC 取消，到我们这个里面，你看我这儿是不是准备了一个 div 啊？那我在上面是不是书写一下我们的样式就行了？第一个，我们给我的 div 写成一个，看好了啊，宽度呢我定为一个200px，高度呢我定为一个220，好 px，但是呢我这写成202p，是不是少了一个 x 啊？你可能没注意，那你就我们右键浏览器中打开，可以看一看啊，给我来测一测检查。那个盒子呢为什么没有出来呢？你去找你这个 div，你会发现出现这么一种情况。以后啊，大家只要看到了这个单词啊被划掉了，而且前面呢有一个这样一个叹号，黄色的，说明这句单词是有错误的。能懂了吗？说明那你怎么办呢？你就去找到这个地方，看看是不是哪儿写错了，哦，少了一个 px，改过来就行了。所以说呢，在这里面呢，我先给你教给你的第一个，如果出现了我们这种黄色三角，那说明你这一单词是有错误的，所以说去改就行了。好，那还有一种错误是什么错误呢？咱们经常用的 CSS 无显示。那什么叫无显示呢？你看我这儿呢，比如说它给它起一个名字啊 ，class 我们这个 demo 就行了。那我上面也写一个点 demo， 宽度高度有了，然后呢 bg 颜色应该是不是会有啊 pink 颜色。好，写完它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再打开之后呢，我们一刷新 ，OK， 你会发现样式正常就有了，打了对勾表示对的，没有划线了，没有错误。但是呢，可能会有这么一种情况啊，就比如说你这 demo 写了个 demo 1，发现了吗？你这写了个 demo 1，那么我们刷新一遍走一个之后，你选了这个 div 之后，你发现这儿呢叫做 element style， 就是说元素的样式是没有的，是空的。那空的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我明明这儿有一个 div 盒子呀，那你就里面找一找。一般情况下，同学们最大的问题就在于你这儿写的叫 demo， 还是你这儿呢叫 demo 1，可能是一般情况下你们这两个名字就压根就没有对上。有同学经常这么来写啊，这样来写是不是？写一个 navy， 这儿写了一个 navy v， 对不对啊？这儿呢非得写一个 navy， 那肯定对不上嘛。一般情况下，同学就这个名字。那我教给你的方法，我都是 Ctrl+C 复制一份 ，Ctrl+V 粘贴一下，这样是绝对不会出错的呀。那么它就可以了啊。所以说呢，如果遇到看到你这个 element， 一般情况下呢都是你这个名字写错了，那你就去对一下，到底它两个能不能对上就行了啊。那还有一个同学们最容易犯错误的地方是在于你 HTML 结构是不匹配的。那什么意思呢？那结构不匹配的原因非常简单，就是在于你看我这么写的啊，这是一个，那我在这里面写一个点 header。header 里面包含着一个呢叫做点我们的 logo， 然后呢并上一个点 sear search。好，咱们写的盒子越来越多，你看咱们嵌套的层数是不是会越来越多呀？很多很多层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你看按道理是不是应该是一个 header 里面包含了一个 logo 一个 search 啊？正常能够解开的方法是这个样子，我们刷新一遍走啊，你看我点开 header 里面有两个盒子，一个叫 logo， 一个叫 search。
是不是里面包含了并行的两个关系啊？这么做才对的。但是呢，很多情况下写多了之后呢，有同学就给它少了一个 div， 看好了吗？哎，你这 logo 呢，另外一 div 你不知道给删掉了，或者写错位置了，那你这个样子的话，你也能测出来。刷新一遍一走，你看 header 里面一展开完之后，你发现哎 logo 里面包含了一个 search， 那就不对了。按道理 logo 和 search 兄弟关系，结果你发现你的 search 跑到了 logo 里面去，那说明是不是已经包含关系了？那这就有错误了。所以呢，你怎么办呢？你去找 logo 的另外一对就行了。你去找，你点击一下它，哎，你发现是不是它和它配成一对了呀？那说明就有问题了，你 header 就会有问题啊。所以说呢就不匹配了。所以呢，大家一定要从这个工具呢学会去什么呀？去找它们啊，能展开一层一层去找，非常的方便。那你比如说咱们写的这个页面里面，你看我们说了，咱们这上面这个 header， 你看我 header 部分啊 ，header 里面包含了4个盒子，展开第一个叫 logo， 是不是？哎，第二个叫 navigate， 第三个叫 search， 第4个叫 user。你发现它们，你看啊，是不是？这是我们的 header 盒子，header 盒子里面又包含了4个盒子，都在里面呢，一层一层的，1、2、3、4，是不是结构非常的清楚啊？如果你发现有了问题，一定要像我这样去一层一层去找。这个按钮可以展开和折叠的，看看里面包含的对还是不对。行了，那这是这个盒子的啊。那么还有呢，第4个，我们可以通过颜色来判断盒子。这个呢，我们非常常用，因为呢，咱们经常会用到。还记得不记得我们这种效果呀？打开完之后啊，你到小米里面去，我选的这个例，你看是不是这种颜色？是不是就是我们的宽和高呀？那么这个颜色呢是它的 padding 值，这个颜色呢是它的 margin 值。那你通过它就能知道你这个代码呢到底写的对还是不对。你明明给了一个 margin 值，发现它并没有这个外边距，那说明你的 margin 有错误，再去找就行了，好吧？这是几个常见的。